教你一招1年4季养鸡通用不生病的方法，不管你养的是什么品种的鸡，这个方法都可以使用。老规矩，点一下右边的红心和加号，以免用时找不到。咱们4季养鸡最怕鸡生病，你只要知道这个东西就不用怕了，做到鸡群不生病，少生病，它就是瘟疫轻。鸡受凉受冻用它，闭眼缩脖用它，眼睛拉长流泪用它，鸡打黏扎堆用它，肿头肿脸用它，鸡有鸡瘟还用它。只需喂水加上1小勺，上午用下午就能恢复采食。1瓶兑水300斤，鸡群健康到处蓝。每只鸡算下来也就几分钱，需要的左下角小黄车下单。